好，那今天谈静坐了，那静坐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关键都是什么？一个东西就是呼吸。哦，有间单我你大家喘气，你讲你呼没有在喘气，你也无都停啊。啊，呼吸较简单，我大家喘气那不了，开始哈。此呼吸不是那个呼吸，因为你的呼吸是为了维持你身体机能。这个呼吸是要让你启动你的经络系统，你的自然疗愈系统。所以你一定有听过一句话：气沉丹田，气沉丹田。好，丹田的你所在，肚脐这边叫丹田。气吸气进去到你的丹田，你这样讲的话，你会被西医要以前笑死。为什么？或者你会被他笑？气怎么能跑到丹田来呢？最笨的人会知道，这边有个横膈膜，肺部在这里啊。你气是到肺部来啊，但是吸就不动，因为当你呼吸的时候，而且是深呼吸的时候，你会把你的肺部会肿大起来。好，这边有很多条的经络系统就碰撞到，而产生的经络启动，而把它传导到信号传到我们的丹田来。都简单讲是这样子，也就是说，呼吸一句话。它就让我们的经络系统启动起来，所以我们必靠呼吸，所有的养生必靠呼吸，就代表你平常在办公室只要坐到椅子上10分钟就好，5分钟也没关系。你把这个呼吸法门用对了，你就坐那边呼吸5分钟，做5分钟，呼吸10分钟。就是养生，就是在吸收宇宙之的能量。如果你后面的静坐你都 OK 了，你都会了，其实你时时刻刻都可以用呼吸来养生。包括你开车很累了，你就深呼吸，好，用呼吸法深呼吸，你的精气神就回来。所以，我们为了讲说。那我们的养生的第一要务是什么？我们上面写排浊纳气，意思有一句话，排毒纳。你没办法选择你的食物了啦，因为什么？食物也好，水也好，空气也好，都污染。那我在这里我就纳进来没关系，但我想办法把它排掉。这是我们自然养生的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排毒。那排毒很多人把它单用掉这个名词，因为排毒你想的安那样。排毒一定要让自己身体机能性产生那个能量体出来，就是说产生那个排毒香出来。你不要靠所谓什么吃什么的健康食品，吃什么东西来排毒。你帮个小黑，那是无可能的代志。为什么？因为你吃那个只有排肠，这个大肠、小肠东西出来而已。你身体上还有肺部的毒。还有肝胆的毒，那怎么办？你的肝胆是最重要的，还有你的脾脏，你的毒怎么排啊？你告诉我。说不是吃什么东西，拉什么东西出来就是排毒。啊，如果这样的狭隘的话，那就不对了。所以排毒一句话就是启动你自己身体自然性，让它出来。好。所以说，我们为什么可以靠呼吸来做养生？而且只是靠呼吸这个动作，因为一呼一吸，它跟我们的这个做能量体共振在一起，就是我们经络系统。经络系统。那你的呼吸，靠你的呼吸启动你所有经络系统之后，你的气血循环就会畅旺。而气血循环的是我们血管里面是跑血，外面是跑气。气是，我这样讲嘛，说我们5脏6腑，平常是靠血管做养分的传输，我说的是养分的传输，但是它的指挥调度中心是靠你的
经络系统，你的气脉，这个中医讲的脉脉，列脉啊，活脉、谋脉、脉。所以我们的经络系统是传达、指挥、调度的语言。说为什么这个人有躁郁症、忧郁症，是因为他的经络系统的指挥调度系统乱掉了，或阻塞掉了。哦，是这样子的。当然，讲的气通，气不通则痛嘛。你的气如果阻塞在那边，你那地方就很痛。所以中医谈的要气血循环，气走了，血就会跑。说气血这两个是在一起的，不可能分开掉的。好，说气血，说为什么我们气一定要先旺，血就会畅通。说为什么我们必须靠静坐把经络系统把它启动起来，维持住啊，是这样子来增加我们五脏六腑的一些生机，跟增强免疫能力。法门就这么简单，靠呼吸。但是呼吸怎么做？你要做有效的呼吸呢，不是无效的呼吸哦。你都比如窗户以后啊，你曾经有去注意到你的窗户吗？你时刻都要窗户啊。道理讲你很健康啊，抱歉，就是因为你不会呼吸，这导致你身体不好。那呼吸是什么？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哈。那这个呼吸里面呢，其实在我们道家养生里面，我们学法门里面，其实它有一个修炼的方程式，它等于先佛传承给我们的，其实是道家养生之法，但是养生之法各有它的一些变化。那我们这里面呢，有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叫练气化精，这个气就是一句话，后有呼吸，把这个呼吸的能量体就转换成能量，再储藏在你的下丹田列斗在家。好，我们有3个丹田，下丹田在肚脐这边哈，在中丹田在你的2个乳房那个中间加，上丹田就站在你的脑袋瓜上面你们叫做那个。你们百会，中间那个专门叫百会了银丸或者你我是公家的天神中医他出席过天神就是3个丹田。那你的套用你一般的丹田运作方式，你吃饭的时候是用脾脏再经由肠胃吸收变成一个能量体，储藏在你的丹田这边，这是我们有形在吃饭的时候。但是，一般我们靠呼吸养生，不会这样子。我们只要靠呼吸，深呼吸，有效的深呼吸。何谓有效深呼吸？就是吸气、吐气，用鼻子，你速度要慢，一定要慢。你慢了，吸气吐气的行程就会变成很长。本来你吸气吐气可能是半秒钟而已，但是你要变慢，可能变成5秒钟。吸气吐气变很慢，第一个变很绵、很细、很绵，这是基本的要求。很多科学家都利用这方式去量测你的状况，发现居然你就把呼吸做深呼吸而已，或是腹呼吸而已，居然你脑波的速度就下降了，你产生的含氧量就增加了。好，第一个阶段就是靠你的呼吸，把能量体聚集出来，把你的经络系统恢复出来，把你阻塞经络系统打通。这是第一个阶段，叫练气化精。我称它叫逐积累积能量。逐积就是把能量体筑起来，把你的经络系统打开出来。这个以道家养生要100天，或者是每天静坐8个小时。现在的人要修现代的话，说老鼠跟我们讲说，每天去播就告诉我一些新的话，转变一些新的变形法，不要简易化，不要快速化。那简易化是什么方式？很简单，你们知道为什么我们
我们讲堂上课要做普传，你知道吗？是因为对吧？做到那边就要静坐了，你听我讲对再静坐。说为什么你静坐，为什么不坐椅子？做人来讲，你刚等那谁做普传啊？我没办法做了。最笨的人才会坐椅子。所以我希望你坐椅子使用者尽量，不管年龄多少岁，尽量改变他坐椅子，不做普传。一开始会很辛苦，人家发现手一抖，什么都做普传，对不对？这手他一开始来是坐椅子啊，他最后开始做普传。所以我们只能用这方式把能量体加上来，缩短你这些足迹的时间啊。说为什么一定要一个道场？因为我刚刚看到那个少年的有来，少年陈在在问我说，在辟谷的时候，外面辟谷跟有没有不同？不能不同啊。每一家的地方能量体不一样，我不能讲说我们这边是最好，但是我也没办法来批评人家磁场好不旺在。你说每个辟谷地方的磁场都不一样，都为什么他提的这一块养生之法有一半必靠老天爷，按照你信仰找办法。好，这个叫做练气化心，足界这一块。当你的能量体起来了，而且经络系统都起来了，那这能量基础有了，就进入这个炼精化气。而这个气是一个古字，空气的气的古字哈。那个看上这个气是后天，是我们空气的气，代表说一开始我们呼吸，这种后天的呼吸之间呢，成能量体之后。自然的经由去再练下去，那能量这个深化成这个先天的气。这气是什么？就是跑到我们中丹田这边来。中丹田这边我们称为气海，这是我们所有养生法门最重要的，要把能量累积出来之后，到达这个气海中丹田，才是成功一半。也就是说，外面很多法门包含。很多的所谓的气功门派，他们第一阶段足迹在你的下丹田很容易，第二阶段要上到你中丹田很难，这个一定要经过好几年的修炼，你要把你的气的能量跑到这边来，这边形成一股的东西，那这股东西还没形成之前，你要突破这个能量体，你的胸部。会觉得很闷，胸部会觉得很胀，打过西啊哈。所以当各位兄姐你在静坐过程，你发现你的胸部是干嘛胀，刚刚那边痛，前方喊，就是好像你那压迫感觉。但是我恭喜你，你准备进入第二阶段，足者气海。好，这是第二阶段。当你第二阶段产生之后，最重要就是你的经络系统已经通了啦。我可以保证通了。第二，你气血循环也通了。做一份学静坐人，我先请各位一定要努力做到第二阶段，这才是对的。因为你第二阶段是你的经络系统全部打开了，你血循都正常啊。安内你维持住，你说你吃什么保健产品才有用啊？或者做什么事情才有用？所以第二阶段你要想尽办法，你要打得到。好，这叫做炼精化气。那第三个阶段比较难什么呢？我说采气。因为宇宙之间很多的能量，包括你在这边，我们先活能量下来。像昨天此时，我就跟老主讲说，我们今天有讲座，说他们今天我都请他再把一些能量给弄下来，让大家感受得到。那这能量体如果下来也没有用，是因为各位的程度没办法达到那个采集那个能量体的能力，你再大能量体对你没有用。所以为什么第三阶段叫做炼气化者？也就是说，你能量体大到你可以自己的产生这机能性，产生自己可以跟这些能量体相接应的时候，这时候大量的能量才下来到你身体上，它自己会产生一些机能性的变化。这变化叫做自我疗愈的力量，就是我们产生自我疗愈的系统，这才是我常常讲的
你得了 cancer， 得了2级的人，你一定要进到第3个阶段，不很难。所以为什么跟各位讲，第3个阶段你要代表你的静坐的时候，你的这个头部一点有一个东西，行一罩住，大呼吸啊，整个身体是有一个气在跑，这笼罩一个东西在上面。好，再来，你一定会感觉到我这个人不在，你的那自我的感觉好像难涂开，摸低了。好。到那个阶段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很多能量流进来，但是并不每次静坐会这样的。我是说到这个阶段之后，常常有这个阶段，而且你的脑袋瓜上面一直在吸收能量。好，有些人是在上面，有些人在你的两眉中间，这边会有女孩子会两眉中间，这个地方你会感觉有东西，这一直跑进来。好，手掌还是有那个。整个有个东西在这边就跳，甚至好像东西在刺，脚掌也会。当你达到这种的现象的时候，已经是进入第3阶段，就说你真的已经开始跟宇宙之间的这个大天线已经出来了。这是我们修炼的人一定要追求的地方。到第3阶段，为什么这阶段弄下去之后，我告诉各位。你吃再烂的东西都没有关系，因为你身体自然会排，排什么？从你的毛细孔就是会展开。所以为什么夏天我就告诉各位要静坐？夏天很热，很不好静坐，但是你再忍耐一下，坐下去10分钟就好。10分钟你汗太出了，你在排毒了。后面10分钟就很轻松，你会觉得很轻松，不热。做软一，你们不要说放弃静坐，如果是秋天、冬天都会静坐，夏天就是太热了。所以我希望各位说，夏天这一关要过好。所以当你第3阶段是我们最终目标，以按哪个点评了啊？我们人的立场，我老实讲，人的立场要做到第3阶段，就维持住了。第4阶段叫做炼神还虚，还虚意思就是说，我们要性命双修，返璞归真，意思就是修炼我们的自然。这一块我就不跟大家深入谈，因为这个是你要做到信仰，你愿意追求我要国位，我不爱轮回啊，我不爱上，那我在第4阶段下去，那才有会对你的帮忙。好，所以。我们的法门里面基本上只是3个阶段的事情，第4阶段我就不谈了啊，就3个阶段。按对基础是从呼吸开始，就是足基好练气化基。第2阶段准备打通经络系统，其实就是要持续了，而且某种广度哈，其实那种工作要花多少时间啊？如果你每天都可以静坐，每天1礼拜7天，最少静坐5天。第一阶段一样，大概3个月，到3个月可以起来，第二阶段这种全部要打通气血循环你也是持续每天，最快的人1年，最慢3年，好久。说各位啊，你们走下去吗？所以为什么静坐这东西要持续？所以我们刚刚提的就是说，我们养生从呼吸开始，呼吸为所有静坐法门的根基它也是我们修炼法门的根基。所以就是说，静坐是靠呼吸，唯有静坐你才办法走下去，是这个意思了所以方法论很简